太阳耀斑爆发，引发地磁风暴，全球陷入极寒，90%物种灭绝，冰川迅速蔓延。今晚和赵小的晚餐就是他了。赵小是我认识了14年，末世相互扶持了8年的伙伴。怎么回事？怎么会被人摸到附近？赵小都没有提醒。空间，他不配。做得不错。8年，你就为这个？林石，你落到我的手里了。林石，别怪我，能开启空间也有我的功劳。可你总是把它当成你自己的东西，不肯拿出来，让我们一起去庇护所，我们一起投靠沈大少。以后你的空间就为沈大少服务，就不用辛辛苦苦自己出来找物资了。我这也是为你好，我是越来越危险了。我有一只祖传的破碗，是父亲留下的遗物。末世来临后，我始终随身携带。一次，我和赵小寻找物资时，挖到一枚古币。我拿起古币后，意外激活了破碗，获得了随身空间。自那以后，知晓此事的赵小态度发生了微妙变化，只因不患寡而患不均的心思。今天能多吃点。是的，沈少，这就是林石。你居然是因为这个背叛了我！我可以为你办事，不过赵小也没用了吧？沈大少，你不会？他会告诉你，那也会告诉别人。空间和他没有任何关系，多一个知情人，就多了一份泄露出去的危险。沈大少，空间的消息还是我提供给您的，对不对？我可以帮您看着林石，免得他对您有所不利。对，你确实有功，你的功劳我会永远记在心里的。我要杀了沈金斌！我重新回到了极寒末世之前，可这样太平繁华的景象很快就被茫茫白雪替代，再也看不见。原因归根于此时高悬空中的那颗太阳。这枚古币会成为复仇的钥匙吗？我重生的3个月后，也就是2024年6月1日，3S 级太阳耀斑爆发了。电子设备全部失灵，人类又回到了黑暗原始社会，90%以上物种迎来灭绝，全部被冰封在暴风雪和冰层之下。我拿起父亲留下的碗，这是我重生后最大的倚仗。我现在要立刻动身去古玩市场找到开启聚宝盆的东西。有早餐店，那我先去吃个早餐吧。上辈子是在这里挖到的，我只能确定是在这个古玩市场，具体位置已经无法辨别，只能一个一个找。这个古币到底在哪呢？我便宜卖嘞！我找了很久都没有找到目标古币。那个古币收藏家就周末早上来，过了中午他就不在了。今天老李没来吧？他有事就不来。如果只在末世那天出摊，就要等3个月，那我重生的优势就会大幅度缩小。我耐下心来，继续朝下个摊位寻找。来，开一价！林石，这个声音我做梦都不会忘记。赵晓是我从初中到高中的朋友，末世患难8年却背叛了我的人。赵晓，你怎么在这？我还想问你怎么在这呢？怎么，学霸居然想玩古董啊？原来前世的这个时候，赵晓就对自己有不满了。赵晓是城市管理局的临时工，出现在这里并不奇怪。让一让，城管办事。出于好奇，我也顺势走上前。老头，我昨天拿去鉴定了，这就是个近代工艺品，假的。亏你居然卖10万一枚，退钱！今天必须给我退钱！这真的是我家祖传的宝贝呀，真的没有骗你啊！什么破宝贝？你退不退？再不退钱，我要报警了！我看到年轻人手中的古币，瞳孔骤然一缩，确定是那枚开启聚宝盆的古币。你好，年轻人，你手上拿的古币能让我看看吗？这枚古币是否能开启聚宝盆呢？秦太见来人是个比他年纪还小的学生，不耐烦地摆了摆手：“走开，一边玩去！”
我喜欢收集钱币，我对你这枚钱币感兴趣，你可以转卖给我。这小伙子傻了吧？明明是假的，他还想收？他有这么多钱吗？临时收个假币干什么？10万块有这钱给我多好，买这破铜板，凭什么临时的命比我好？秦泰听到我愿意接手，眼睛一亮，立刻将手里的古币交到我手里。这枚古币成色崭新，花纹不似已知任何一个朝代的货币。众人看我的眼神，像是在看一个人傻钱多的傻子。小伙子，买物件可要看仔细了。我感受到背包里聚宝盆传出的热意，确认这就是我要找的东西。不管这枚古币值不值钱，能开启一个储存空间，就是无价之宝。这枚古币你多少钱愿意转让？秦泰眼珠子转了转，打量了下我的穿着，想要坐地起价。15万，你拿走。5万，不能再多了。我收过来都10万，你在想屁去呢？我笑了，转身就走。我在想，秦泰一定会撬我回去。果然没走2步，就有人开口拦下我，却不是秦泰，而是那个摆摊的老人。小伙子，你要这种古币的话，我这里还有一枚8万卖你。你还有？老人颤颤巍巍从怀里掏出一个布包，从里面拿出另一枚古币递给了我。他真的很缺钱，儿子得了白血病，否则也不会把这家传的古币拿出来卖。祖上交代，2枚古币绝不能失传。可如今他如果不卖掉的话，他就要断后了。这2枚古币卖掉，儿子的手术费也有着落了。老人家，您还有多少这种古币？只有这2枚都是祖传的，要不是急着用钱，我是不会买的。好，这枚我要了，谢谢。我看到秦泰的表情，知道他是起了疑心，但我对这第2枚古币也是志在必得。见我已经爽快地付了钱，秦泰仔细看了看手里的古币，暗想：难道这古币有什么玄机？看我毫不犹豫地走了，秦泰又追了上去。帅哥，你看我手里这枚，你也收了呗。现在我已经有1枚了，你手里这枚对我意义不大了。现在我10万卖你，我收过来也是10万，不赚你的，可以了吧？买下古币后，我迫不及待想看看这一世聚宝盆会出现什么变化。打发掉眼中酸出柠檬的赵小后，我匆匆回家。聚宝盆开启的动静不小。我回到家后，把门都反锁好了。我先将1枚古币放入其中，聚宝盆悬浮而起，随后化作一道金光，飞入了我眉心之中。我眼前一花，出现了一个类似于游戏的界面。聚宝盆开启后究竟有什么秘密？我发现聚宝盆多了物品复制功能，心中一动，想确认是否是自己所想的那种复制。由于复制次数只有3次，我不愿浪费，便回到卧房，打开保险箱，取出家里最值钱的父亲留下的5根500克金条。物品复制，话音刚落，眼前金光一闪，5根金条凭空出现，并从半空落下，发出清脆声响。我立刻蹲下身，捡起摆在桌上，与手中的比对，发现复制出的金条在大小、重量上完全一致，就连其中1根的小瑕疵都完美复刻。我查看聚宝盆界面，物品复制栏变成了物品复制乘2。我按照当前国际金价430元每克，当铺回收价低10元计算，5根金条能卖105万。复制出的金条让他资产瞬间多了105万。这聚宝盆拥有逆天敛财能力，就是传说中的聚宝盆。我想到沈万三因财富引帝王猜忌而死的事，明白匹夫无罪，怀璧其罪的道理，担心自己突然暴富会被国家盯上。我准备用复制的金条升级聚宝盆，拿起1根默念升级空间，界面红字告知复制物品不可用于升级。随后我用原金条尝试，界面数字跳动，聚宝盆储存空间体积比原来大8倍，升级所需钱财点也增加1倍，价值42万的2根金条就此消耗。3年前，我父亲意外身亡，留下遗产1000万死亡赔偿金以及聚宝盆。升级聚宝盆下一级空间需4根金条86万，升级物品复制需424万。我还需大量资金囤积物资，打造庇护所。这些钱完全不够。结合上辈子极寒末世的经验，我打算卖掉靠近市区128平方老房子。因南方建筑房寒差，高楼在极寒末世不适合居住，且小区高楼易出问题。我的要求是房子快速全款出手，底线是900万，让中介竞争，谁先卖出，超出部分作为佣金。之后，我计划用全部资产去银行买金条，用复制技能翻倍后，将复制的金条卖给银行回本，留下原金条升级聚宝盆。复制后的金条又会发生什么故事？
先把房子挂出去。去学校是浪费时间，请假省得被烦。辅导员家里急事想请断假，要不要告诉国家？3个月后 SSS 级药斑爆发，但是接触不到高层，报警会被当疯子。网上说也是白说。算了，我只是个凡人，先顾好自己。5根，纯度还行，105万，手机直接转钱。晚上临时准备接下来3个月做一个锻炼规划表。末世靠身体硬扛强健的人存活率最高，抗寒保命，应对异变，缺一不可。哥几个，明天晚上有空吗？一起聚聚呗。我有空，这次去哪耍？林哥带我们飞。去花朝会所，我把这几个月工资都花进去，也要请你们搓一顿好的。谁让你们是我最好的兄弟？赵哥霸气，但我这几天不在海市啊。临时回忆起前世，意识到赵晓等人是在我父亲因天价死亡赔偿金上新闻后，才开始主动与我交好，且过去3年多的聚会消费几乎都由我承担。赵晓常哭穷装可怜，嘴上说请客，实则想让我付钱。聚会正好，省得我找你了。好啊，不过我晚上8点后才有空。末世锻炼得松弛有度，力量和灵活都得练。在末世里，我已经总结出来一套最适合自己的锻炼方法，循序渐进就好。之后，我列出了极寒末世所需的物资1000清单。平仓库租1个月，押一付16万，明天签合同。好的，没问题。仓库也2耳目，物资先运着，再进空间。过几天就住着守着。林哥，快过来，咱们今天可要来个不醉不归。临时你怎么来这么慢啊？好久不见，有没有想我呀？临时阿淼，今天我可为你们准备了好节目。什么好节目？叫陪酒，这一桌至少2万，看他怎么付。临时，这可是我为你和阿淼叫的，谢谢你们做我赵晓的兄弟。来，干了这一杯。这场买单闹剧谁能收场？临时，我求你先把账结了。今天有点小感冒，吃了头孢喝不了，你们喝吧。闻言3人也不在意。时间到了凌晨1点，除临时外，众人都有些醉意。徐菲菲醉眼朦胧地说要回家，赵晓表示要送她，黄淼也说顺路要一起走。那就买单，一起走吧。临时明天去我家吃饭，我爸妈都很想你。上次我妈想认你做干儿子的事情，你考虑的怎么样了？不用了，我不习惯给别人当儿子。此时服务生拿着账单进来，显示一共消费3万8。赵晓、黄淼和徐菲菲，你们看我干什么？赵晓说他请客。糟了，手机没电了。给他拿个充电器，看着点，可别让他们逃单了。临时，今天这顿你先结了，下一顿我请。赵晓，今天是你说要请客，把大家叫出来的吧？你别告诉我，你请客都不带钱。我不是。黄淼和徐菲菲都用不可思议的眼神看着临时。充电吧，先生，再过1个小时我们就要打烊了。临时，我求你先把账结了，有什么事我们回头再说好吗？这么说，你真是请客没带钱？是。既然是这样，那大家 A 吧。什么？出来玩？你们不会还要我一个女生买单吧？我不知道今天要没带钱啊。赵哥，你怎么得罪林哥了？给林哥道个歉。临时没管他们，自己付了自己那份30块钱的柠檬水。A 吧，每个人 A 自己花掉的部分。我今晚就喝了1杯果汁，不信你们可以查监控。会所调了监控，证实临时说的属实，便放临时离开了。还差37970元，请买单。决裂的裂痕能否修复？临时，等等我！徐菲菲想跟上我，却被服务生拦了下来。女士，请留步。你拦我干嘛？前面那个是我男朋友。那您可以给您男朋友打个电话，
让他把您的那份也出了。徐飞飞气得胸口起伏，转头恶狠狠地瞪了赵晓一眼。发什么愣啊？快付钱！我没有这么多钱。赵晓不信邪地打了个电话给我。我走出会所后挂掉了电话，还将这几个人全部拉黑。回到家后，赵晓再打电话，已经打不通了。我们 AA 吧。黄淼和徐飞飞自然不肯，三人一顿撕逼，最后会所报了警。他们打电话跟家里人要钱才结了账。走出花朝会所的三人不欢而散。赵晓回到家，被赵父臭骂一顿：“你这个败家玩意儿，整天给我惹是生非！明天给我赶紧去给律师道歉。”第二天，房产中介陈刑警打电话给我。林先生，我这边有客户想去看看房子，请问您什么时候有时间呢？我现在就有时间，你带人过来就可以。10几分钟后，陈晴晴带着一个中年男子进来。看完房后，中年男子表示可以全款买下。林先生，我已经和客户争取，明天我们就去办理过户手续。林先生将东西提前准备一下。说着说着，陈晴晴慢慢将身体靠过来，我退开几步，冷冷地看着他。您需要我做什么？是这样，我是一个末日生存爱好者，想在沙市建一座独立安全屋，但我人在海市，抽不开身，希望有人能帮我建独立安全屋。末日生存，林师，你没开玩笑吧？我拿出手机操作了几下，这是10万，作为你这2个多月的工资，先拿着。廖鹏看着手机上到账的信息，表情逐渐变得相信。行，我帮你，但我们得签订合同。没问题，合同我会让律师准备好，你放心。廖鹏同意后，我们开始签订合同。廖鹏负责沙市新房子的建设、监督、验收及处理杂物，我付年薪50万，并保障其权益。我现在就辞职，全身心投入这件事。你先去沙市找符合要求的宅基地建庇护所，一定要注意隐蔽性和坚固性，材料必须用最好的。我选择沙市是因为极寒末世后那里温度比北方高，有夏国最大的官方庇护所，秩序较好。今天早上醒得很早，我就起床晨练了。随后，我将家里东西收入空间，顺便扔掉一些没用的东西，我就离开家了。我按照约定时间去办理了房屋过户手续，随后我给陈晴晴转了45万，然后直奔银行。因为需要的黄金量大，我之前已经提前打电话跟客户经理预约了。临时能否顺利购买黄金？我走进银行大厅，找了个空位坐下等候，抬眼扫过大厅，目光在各个窗口短暂停留后收回。这时，一位身着职业套装的客户经理从柜台后走出，楚小蝶径直朝我走来，脸上带着标准的职业微笑。林先生您好，我是楚小蝶，这边请。楚小蝶在前引路，我起身跟上，穿过大厅走向 VIP 室。楚小蝶推开 VIP 室门，做了个请的手势。林先生，里面坐。VIP 室装修考究，楚小蝶泡了茶，开始说明实体金条购买流程。购买实体金条需要额外支付加工费和服务费，这部分是不随金价变动的。如果未来金价涨幅不够覆盖这些费用，实际上是会亏本的。林先生是做投资吗？我买金条不是为了投资，这些我不在意，直接办理手续吧。楚小蝶拿出不同规格的金条样品。林先生可以先看看规格，有50克、100克、500克和1000克的。就1000克的吧，我要60根。好的，那需要先开户，我来指导您填写资料。我接过笔，低头快速填写单据，动作流畅，毫不犹豫。今日国际金价412元每克，60根1000克就是6万克，扣除费用后总计2540万。直接从这张卡上扣。请稍等，我去保险柜取金条。保险柜打开，楚小蝶取出一叠叠金条，在茶几上整齐摆放好，金光闪闪。楚小蝶看向我，眼神热切，带着明显的讨好和期待。这点金条就这么激动，明天把复制的拿来，他怕是要晕过去。百无聊赖中，我的目光落在 VIP 室与大厅相隔的磨砂玻璃上。我凑近玻璃，透过一道细小的缝隙看向大厅，眼神逐渐变得锐利。但4个人看起来闲散，身上却有杀气，不简单。末世8年的直觉不会错，这是要抢银行。这金条我不买了，退掉。啊，这。林先生，退单的话，加工费和服务费是不退的，损失不小啊。而且您放心，金条在我这儿要是被抢，那是银行的责任，会全额赔偿的。有人过来了，先生请留步，请你站住，滚开！大家最好都不要轻举妄动。
我反应极快，立刻蹲下身体，抱头躲到沙发角落，眼神警惕观察。我的计划是否会泡汤呢？我蹲在角落，大厅里其他人已被4名分工明确的劫匪控制，一人望风，一人看管人质，另一人正拎着手提袋走向寸头男人。柜台后的楚小蝶吓坏了，赶紧把金条拿出来！反而收拾金条想锁回保险箱。他清楚柜台防弹玻璃防得住普通手枪，且报警器已连至安署，治安员很快就到。可一名劫匪将枪顶在另一名工作人员头上，把人带到贵宾室门口。以最快的速度把金条拿出来，迟10秒我就杀掉1个人。工作人员当场吓尿，楚小蝶只能照做。我在角落看着，发现劫匪只抢贵宾室的黄金，他明白现金号码有记录，花不出去，黄金融化后能流通。柜台上黄金库存有限，大笔金条在金库。劫匪怎知今天柜台有巨额黄金？可能有人泄露了我今天来买2500万金条的信息，他们就是在等这批金条。幸好没拿走金条，又遇保安发现异常，才躲过一劫，否则毫无防备下难活。60根金条，120斤被楚小蝶递出，劫匪吃力地收进手提包。寸头男人看到柜台边的行李箱，也注意到我过来，把这个行李箱打开。我假装害怕，走过去打开。劫匪将装金条的手提袋放进行李箱，远处警笛声隐约传来，劫匪慌了，准备离开。我被推搡着上了外面接应的越野车，车里共5人。我发现他们可能不是夏国人，黄金行李箱就在匪徒脚下，我用脚就能碰到。我只要手接触到行李箱，就能把里面的东西转移到空间。他们就是冲着这箱黄金来的。此时，一名记者拍下我被劫持的视频。海市夏国银行总行遭遇劫匪抢银行。1名年轻人不幸被挟持，这个新闻很快上了热门。985学霸被抢，银行劫匪劫持，生死未卜。我是否能顺利脱身？黄金又会落到谁的手中？我抢过手枪，随即用枪爆头后排第3个劫匪，再接连射杀2万人。前排寸头男回头瞬间也被我一枪毙命，驾驶位的劫匪刚掏枪就被爆头，5名劫匪全被解决。我下车将越野车及尸体收进空间，换成黑色轿车时，摆脱监控后，在偏僻山林将黑车收进空间，取出越野车收集战利品，5把手枪、10个弹匣、少量现金和2把匕首。我打算末世后将劫匪尸体丢进海里，处理完后，我打车前往治安署。立交桥下，治安员赶到时，只剩空无一人的车和劫匪凭空消失。此处摄像头已被破坏，众人无功而返。是说他们把车开到山里后放了，然后驾车离开？记得车牌号吗？看清去向了吗？我能答的如实回应，不能答的便一脸无辜地说不知道。我明白，劫匪和车辆已消失，谎言易露馅，装傻即可。虽有调查会证明我此前与劫匪无关，毕竟几天前我还是个大学生。此次银行购金虽生意外，却远超预期。我静候调查结果。我在警局里迫不及待地问起自己被劫金条的事。警官，金条还能追回来吗？要是追不回来，银行会赔给我的吧？就在治安员准备回话时，楚小蝶和一个西装革履的中年人匆匆跑进警局。人质找到了，在哪里？金条呢？银行的人来了，那个年长一些的就是银行副行长，你可以直接和他沟通。治安员说完便离开了，房间里只剩下我、楚小蝶和这位名叫李长斌的夏国银行副行长。你就是那个人质，你回来了，金条丢了。这些问题你可以去问治安员，我想问问我的金条，你们什么时候给我？李长斌皱了皱眉，朝楚小蝶使了个眼色。楚小蝶立刻拿出一份文件，递到我面前。林先生，您的金条被劫匪劫走了。如果这笔金条没有追回，我们银行愿意补偿您50%的损失。没有问题，就在这份文件上签个字。金条丢失是第3方造成的损失，我们银行的安保人员在这次事件中死亡4人，重伤2人，已经做到了应尽的义务。发生这样的事情，我们也很遗憾。如果金条能找回来，我们绝对会全额交给您的。银行泄密的真相，我能顺着蛛丝马迹揭开吗？我扫了眼文件，
上面满是专业术语，大意是金条追不回就赔一半，我不能再追究银行责任。我看向李长斌，对方一副老神在在的样子，仿佛赔一半已是天大的仁慈。我记得那些金条是在柜台里面被劫匪劫走的，金条没有给我，银行和我交易就没有完成。你们银行把金条弄丢了，和我半毛钱关系都没有。临时金条丢失也不全是我们银行的责任。这样吧，我们补偿给你60%。另外，我和你们大学里一位教授私交不错，可以给你申请一个保研的名额，怎么样？不怎么样。见我油盐不进，李长斌脸色沉了下来，语气不善地威胁：年轻人不要太贪心了。听说你家里一个大人都没有，只有你一个人，你还年轻没出社会，不知道现在的年轻人都要学会妥协，否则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可是会影响自己的前程。你在威胁我？林先生，我们是带着诚意和你沟通赔偿的。不过我们想知道，你怎么知道这些人要抢银行的？这些劫匪无恶不作，却放过了您。林先生真的不认识这些劫匪吗？你们是想说我和劫匪是一伙的？两人没说话，像是默认了。那两位就协助警方寻找证据吧，我就不奉陪了。接下来我会通过法律途径拿回我的东西。这时手机铃声突然响起，来电显示是个陌生号码，我直接开了免提。我连接到多个记者的电话，先是本市日报新闻记者打来。你好，请问是林石先生吗？我是本市日报新闻记者，想对您做一个专项采访，您有时间吗？我正要拒绝，第二个陌生号码打来。林石先生你好，我们是娱乐新媒体，想……我挂断后接起第三个，是夏国中央新闻记者。请问是林同学吗？我是夏国中央新闻记者，林同学有时间接受一个采访吗？关于你如何从劫匪手中逃脱，广大网民都很想了解。我虽不想出名，怕吞金条的事被挖出，但看到楚小蝶和副行长的样子，最终我答应了。约好时间地点后，我继续往外走。李长斌很懊恼。对了，我给警方提供了一个关于劫匪抢劫动机的线索。什么线索？我被劫持的时候，听到劫匪说有银行工作人员泄露了我购买黄金的信息，他们才盯上这批金条来抢银行的。楚小蝶心底咯噔一声，脸上闪过慌乱。我能否拿回金条？我见楚小蝶表情愈发惊慌，便确定了自己的猜测，故意提及泄密者可能面临的刑罚。害死了4名保安，还让银行损失2000多万。那个泄密者也不知道要判几年。看着他失神落魄的样子后，恶劣的笑了笑离开，心中明白是自己重申去银行买金条引发的蝴蝶效应，才让前世没出现的抢银行事件发生。李长斌怒喊林石站住，见我没停，便抓住楚小蝶质问。这是怎么回事？得知劫匪可能是自己人引来的，且我已联系电视台。不是我。他决定在事情曝光前解决，不再理会楚小蝶。不是我，不是我。原来他昨天接到我要买2500万黄金的电话，晚上和男朋友吃饭时得意地说了此事，恰巧被后面的2个劫匪听到。我傍晚离开治安署，去了租的仓库，接到广告合作商电话，才知自己出名。手机里还有很多同学留言，我清空消息，不想出名。因知道3个月后是末世，没精力利用热度赚钱，怕被网友查出蛛丝马迹。清晨，我醒来神清气爽。我收拾仓库后，吃了空间里的面包就睡了。因一天斗智斗勇很累。晨练后吃早餐时接到银行电话，我很意外，银行这么快。林先生你好，你昨天在我行的黄金交易还未完成，请问什么时候有时间来提取黄金呢？30分钟。我到银行后，行长亲自接待道歉，交给我金条，还送了精神损失补偿的礼品。离开时，银行工作人员和安保人员帮忙搬运，直到我车消失。22次复制机会能填满末世生存的缺口吗？晨练后吃早餐时接到银行电话，我很意外，银行这么快。林先生你好，你昨天在我行的黄金交易还未完成，
请问什么时候有时间来提取黄金呢？30分钟。我到银行后，行长亲自接待，道歉，交给我金条，还送了精神损失补偿的礼品。离开时，银行工作人员和安保人员帮忙搬运，直到我车消失。我先升级聚宝盆的储存空间，手心一空，空间便放大，初始为121212，升级所需钱财点递增。我用30根1000克金条连续4次升级后，空间变为96，体积近90万立方米，相当于一座博物馆或29000多个集装箱已够用。升级物品复制。金条消失后，复制次数变为4次。我曾想靠银行买卖黄金无限升级，却冷静意识到多次交易易引疑，复制金条难出手，资金受监控，且升级视为末世。末世后实物换黄金更容易，不应浪费时间。于是我用剩余金条继续升级物品复制，最终次数达22次，手头剩32万。计划2天后卖金条复制品回笼资金，我还要找3个海事人，分别买熔金机、干锅模具，让他们放置偏僻处，自己伪装取回，认为即便被查也无证据关联劫匪，且除小蝶之事发酵，官方或查向劫匪。我在仓库将60根1000克金条加工成180根大小不一的，打算次日拿5公斤去东郊一家疑似倒卖违禁品的当铺打探。睡后第2天，我醒来练前世的共振功法，动作似太极又不同，是为在极寒中生存。练完身体发热，洗澡吃早餐后，我开车往东郊去。我驱车到东郊找了1个多小时，才在老旧公寓旁找到晨星典当行。当铺招牌褪色，门小且不透光。我从空间拿出手枪，检查子弹后放进衣内，背上装着5斤黄金的背包，走进店中。店内有个写着当字的屏风，绕过屏风，柜台后一个男人正专心鼓捣东西。我敲了敲柜台，男人抬头见是生面孔，露出警惕神色。我这时看到他手里是一架漆黑的弩，桌上还有瞄准镜和零配件，看形态是灯塔国的拦截弩。这弩威力比手枪大得多，150米内可射穿大象头骨，射速、精度都不错，还易操作，能拆装，声音小且剑可回收。东郊老板要敲诈我该如何应对？我觉得自己来对了。男人拉布盖住弩，家里孩子喜欢玩这些玩具，小伙子有事吗？我把背包放柜上，拉开拉链，露出黄金。男人眼睛一亮，是卖还是当？要现金还是转账？我想换点东西。男人收起漫不经心。你是谁介绍的？换什么？我避重就轻。我能不能换那架弩？谢金星上下扫了我一眼。你知道那是什么吗？这时，一个高大壮硕的男人推门进来。老谢，我的货到了吗？谢金星让他先去里屋等，说先处理这单生意。东西到了，还没组装好，你先去里边等等。我这里有一单生意先做了。谢金星催我快说。换什么？快点说，我这还有客人。换你柜子上这把拦截弩，或者精英弩、隐形者都可以，要带配套的剑，还要54手枪的子弹，越多越好。谢金星瞳孔一缩，打量着我，觉得我看似像学生，眼神却冷静犀利。小子，你要的东西凭这些金条还不够啊。钱不是问题，只要有我要的东西。谢金星点点头，跟我来吧。之前的壮硕男人正站在门边。老谢，你带这个小子进来干什么？老谢，你现在已经缺钱到什么人的生意都接了，一个毛都没长齐的小子，将货卖给他，你也不怕过2天你的窝都被端了？老金，你的东西先等等，我先让这个小兄弟选了，我自己的事情我心里有数。老金不快地哼了一声，瞪向我露出凶光。我平静对视，哼，我只是怕咱们做了这么多年的生意被这小子搅黄了而已。谢金星摆摆手示意我跟上，两人穿过漆黑走廊，来到一扇透实的铝合金门前。谢金星打开门，里面灯光亮起，可见一排排木架，上面放着封死的木箱。谢金星让我进来，随后从架子上取下一个木箱，拔掉铁钉，打开箱子，拿出上层稻草，里面是一把还未组装的拦截弩。这就是拦截弩，20万不二价。一把狙击枪才几万，一把弩你敢卖我20万？我记得拦截者在灯塔国市价也不过8000美元左右，出个成新价，我要的东西不少，不会让你少赚。你小子到底是哪里冒出来的？行，给你个价10万，我这东西拿进来可是走了不少关系，不可能以灯塔国的价格卖的。6万，
9万不能再少了。经过一番讨价还价，最终我以8万的价格买下了拦截弩，还配套要了5支箭。由于箭可循环使用，谢金星备货不多，不然我还会多要8万就8万。之后我要了谢金星库存的所有54手枪子弹，共2000发。谢金星这里的东西很齐全，有多种型号的狙击枪、步枪、手枪等热武器，但除了54手枪，我只买了2把 AK-47以及配套子弹。我原本还想要几把夏国的步枪，夏国的步枪以抗恶劣环境闻名，可谢金星表示夏国的枪械很难搞到，他没有货，所以我没要其他热武器。是谁在路上设下陷阱？我能逃过这场劫难吗？我认为像狙击枪这种精密枪械，在极寒末世会变成一堆废铁，因为极寒中受热胀冷缩原理影响，枪油变得粘稠。越是精密的枪械，越容易抢合，甚至有些会在极寒下开裂。一些精密程度高的手枪等也一样无法。倒是54这种简单粗暴的手枪，还能勉强AK-47原本就能在极端恶劣环境下正常使用。不过即便不会卡壳，这些枪的使用寿命也会大大开几枪后就要回去保养才能继续使用，否则极寒下枪管发热产生的水汽会很快将枪管暴风雪中雪花也容易飞进枪管里。所以这些枪的恐吓作用远远高于实用性。如果只是防身，手枪勉强够用，毕竟我不止1把手枪。但要是出去狩猎、收集物资，还是冷兵器更好用。极寒末世后，也是冷兵器崛起的时代。最后，我看上了3把尼泊尔军刀和3把匕首。你这里接受预定吗？想要什么尽管说，只要不是大家伙，我都能给你弄来。我要最好的军用防寒服和配套的防寒靴、作战手套、头盔，要顶级最抗寒的那种，能弄到吗？要50套，全按照我的尺寸。你要订这么多东西，起码得再给我100万定金。我只要现金和金子。我点点头，约定晚上再过来一趟。我空间里的金条还很多，但不能直接拿出来。随后背着谢金星附送的登山包离开了。老金别有深意的问：“老谢，这只羊肥不肥？”谢金星却为我说话：“老金别打他主意，他看不透这个年轻人，也不想惹麻烦。毕竟我在他要定金时一点犹豫都没有。”能轻松拿出那么多现金或金子，还购买大量装备，绝不是普通人。而且他从没在20来岁的年轻人身上见过如此淡定从容的气质。行，到时候货到了付清尾款就行。那我走了。夜里小心点。我微微一愣，随即反应过来，自己一个大男，夜里需要小心的自然是人。看来有人盯上自己。我开车行驶在略显安静的街道上，因为留了心眼，开得不快。没开一会儿，我就踩了刹车。前方道路上出现一排钉子，我将挡位条倒车，一踩油门，飞快调整方向，朝另一条路开。原本在撒了钉子不远处的巷口带机车冒着冷气，正等着一台见此情景，一顿扒手就朝着我离开的方向追去。监控全毁的现场，谁会发现这场杀戮？我驾车驶出几百米后，被一名身着黑衣、戴头盔的摩托车骑手尾随。通过后视镜看不清对方面容，我选择驶向偏僻道路，骑手依旧紧紧跟随。这位骑手正是老金，他脸上只露出眼睛，眼中满是凶光。他盘算着自己辛苦数月才赚些卖命钱，见我出手阔绰又面容稚嫩，像个富二代肥羊，便想绑架我，勒索几百几千万。开过一段居民区后，老金猛拧油门冲到我车的前方，一个漂移将我拦住，同时暗暗握住腿上的匕首，打算等我下车就第一时间制住我。此时是晚上8点，时间尚早，郊区虽偏，但远处有零星行人，容易让人放松警惕，且沿途监控已被他破坏。计划速战速决，趁我下车时连人带车掳走，让人难以追查。可老金不知道，我是在末世摸爬滚打，见过人性最丑恶一面的重生者。我眼中厉色一闪，猛地踩下油门撞了过去。老金想闪躲，却已来不及。一声巨响后，是重物落地的闷响，老金连人带车撞飞10几米，轿车车头损毁严重，大灯碎片，凹陷的保险杠散落一地。老金本想靠摩托车保持灵活，便于逃逸，此刻却成了失败的主因。若是轿车，我或许还会开到无人处再动手，可对方开着摩托车拦在前面找死，只能速战速决。远处有人听到巨响，探寻来源，却因距离太远看不清情况。我淡定下车，走到老金身边。此时老金还有意识，口吐鲜血，手脚扭曲，眼神圆毒地盯着我。是不是很奇怪？为什么我敢撞你，老金？我蹲下身，拿起一旁摩托车掉落的钢管，在老金惊恐的眼神中，一下插进了他的喉咙。
刚刚一路开车过来的时候，我看到这一路好几个监控都坏掉了，是你处理的吧？真是谢谢你给自己找好了坟场。我意念一动，将老金的尸体、现场所有散落碎片以及自己的车都收入了空间。警惕性高的居民报了警，警察到来后提取了血液，确认是人血，可现场没有任何证据能证明这里发生过凶案。由于监控全部被破坏，最终因无法立案而不了了之。我处理完现场后，步行一段路打车回了家。这并非我第一次杀人，内心毫无惧色。在我看来，末世里人人都是猎人，也是猎物。既然对方打自己主意，就别怪我心狠手辣。回到仓库后，倒头睡去。剩这么多金条，我在短时间内怎么快速用完？次日，我看了看时间，发现今天是3月7号，重生回来的第7天。我关注到当天国际金价涨了5块钱，于是决定当天就去银行把金条卖出去提现，以便推进下链接输货。吃过早饭后，我提着行李箱前往银行。由于前2天的经历，我在银行也算是个名人。刚走进银行就被人认了出。打招呼的是我如今的客户经理冯健，是个30岁左右的男子。当初楚小蝶因泄露客户信息被临时曝光后，银行虽未公开声张，但已暗中将其开除。冯健当初知道我的潜力后，特意买了一条烟，从领导那里争取到成为我客户经理。想当初听说楚小蝶的客户要在我那里购买2500万金条时，他和其他客户经理别提多羡慕嫉妒了。没想到这样的好事很快就立刻抛下原本要办理大额信用卡的用户，让另一个同事招呼。相比较于卖出2500万黄金的提成，办个信用卡这种小提成，他快速来到我面前，脸上堆起最诚恳的笑容。林先生您好，我是您的新客户经理小冯，您今天来办理什么业务？谢谢说。好，这边请。冯健殷切地将我迎到 VIP 贵宾室，其他几名银行工作人员只能暗地里骂他小人。我走到 VIP 窗口，正要开口，冯健忙不迭地说：“林先生，您坐下，稍等片刻。”很快，冯健返回，手里提着一个精美的礼盒。林先生，这是今年给您的礼品，里面还有我个人的一些心意，帮我办理一下金条回购手续。说完，拉开行李箱，露出一整箱60公斤金条。您是说要回购这些金条？我点点头。冯健看了看今天的国际金价，林先生，您现在将这些金条脱手的话是亏本的。我知道，之前是我一时冲动才买了那么多金条，现在想明白了，投资金条不划算，准备用这些钱。冯健劝了几句无效，只能走回购流程，花了1上午才完成。我账户收到2478万，亏了60多万。离开银行后，我去了粮油批发市场，买了100吨大米、1000袋面粉等大量物资，装了7个集装箱卡车。接着到农贸市场订了几千斤各类活鱼，要求去内脏去鳞，还预定了蔬菜和水果。之后跑了10几家药店，买了些抗生素、感冒药等药品，打算再网购些。粮油批发市场第一批货到仓库附近时，我接到了去沙市4天的廖鹏的电话，看来有收获了。道观废墟与悬崖峭壁，哪个会成为末世的安身之所？我接到廖鹏的电话，得知其在沙市找到3处符合要求的地方，资料已发至微信。我现在还有事，晚点给你回电话。我先去仓库和工人一起卸了7个集装箱的物资。工人离开后，我将物资收入空间。这只是开始。冲澡后，我查看资料。廖鹏找的3个地方均地势高、偏僻且无高楼，东边郊区的地方虽开阔，但我因怀疑是前世官方庇护所所在地而放弃。剩下的西郊村庄后山曾有道观，地基尚存，和沿海西岛渔村悬崖有开阔宅基地。我让廖鹏找人勘测地质。之后3天，仓库接收的是生鲜，我雇了4人负责，自己则去采购物资。8号在木材市场买了500吨烧火木材，还买了大量煤气罐、煤炭以及防风打火机等取火工具。网上下单了医药用品和生存装备。9号去发电机厂买了不同类型的发电机和几万米电线。为解决发电机用油问题，我去了诚心典当行。你要100吨柴油，100吨汽油，你当我开加油站吗？我苦笑。不过10吨以内我能给你搞定。什么价
10吨汽油，10吨柴油，换2000克黄金。20吨汽油，20吨柴油，我给你5000克黄金。谢金星答应了。能不能给我弄到一些药品？价格好说。你告诉我，你准备这些东西到底是干什么去的？我不是说了吗？去南极定居。随后报了所需药品，并谈妥价格。离开当铺后，我准备去电器市场买些要用多年的必备电器。这场买单赌局，谁会笑到最后？我来到电器商场，购置了电饭锅、电磁炉、洗衣机、烘干机等多种电器，每种数量不等，还买了合金或不锈钢的锅碗瓢盆。10号，我去了海市最大的商场，想买平时穿的衣物和其他保暖用品。我先在一家家居店购买了羽绒被20套、棉被20套、毛毯20条、床上用品20套。然后去了一家口碑很好的品牌店，这家店的羽绒服和冲锋衣虽说是南极考察队专用服装，此时冬装全部促销打折。店内2个导购员见我一来就直奔打折区，露出不以为然的表情，自顾自地聊着天。我看了一会儿，你们这里最保暖的衣服是哪种？背对着我的导购员翻了个白眼。这些羽绒服和冲锋衣都挺保暖的。我是问哪种最保暖，能在零下50度都能保暖的。导购员走过来，随意指了几件。Exo 吗？拿过来我试一下。导购员不耐烦地看了看架子上的这件羽绒服，是 L 码的。你先试试，看上了我给你拿。我感觉到导购员的不耐烦，眉头微皱。徐菲菲和一个瘦高男人走进店来，另一个导购员一脸欢喜地迎上去。李先生你好，我们店最近新上架很多新款，您看看。徐菲菲看到我，零食，你也在这里？我只是点点头。菲菲，那是谁啊？是我的高中同学。我试穿衣物时，徐菲菲又看了几眼，见我身材变好，徐菲菲脸不自觉红了。零食，你穿这件衣服真好看。菲菲，你这个同学没钱买衣服的话，我来买单好了，让他别为难人家导购。李多余，别胡说。我胡说？一个只买得起打折货的穷逼而已，是不是还要穿着打折货出去装逼？平时才不是。你是说你愿意帮我买单？你看我说的没错吧？你有钱吗？说话算话吧。当然，你就是多选几款，我都给你付了。一旁的售货员看着我的眼神充满了鄙夷不屑。这些物品到底是谁付的钱？我打算大量购买衣物，对导购员说要把试穿的几款各拿50件。导购员十分震惊，李多余表示这些他来付钱。我重复了购买需求。你小子耍我的！徐肥肥虽觉得我刁难，却未作声。你一个买打折货的穷屌丝，能买得起200件？你要是买得起200件，我就跪下叫你爷爷！叫爷爷？谁知道你说完是不是又和刚才一样像个屁放？哦不，屁都还能听得响，你说的话连屁都不如。徐肥肥忍不住笑了。李多余被路人注意到，自己先买200件，够买得起。今天在商场的所有消费都李多余买单，若买不起，任其处置。那你要是买不起呢？如果我买不起，你想怎样就怎样。好，我同意。如果你买不起，你就给我磕几个响头，喊我3声爷爷。天哪，太敢赌了！帮我把这些打包起来。好的。导购员提醒需60万左右。李多余偷看手机余额，我拿出黑卡。导购员见后态度大变，连忙安排送到这个地址，马上安排。付款58万多后，要求叫经理投诉之前态度恶劣的导购员。赌约还算数吗？要愿赌服输。他那样是想耍赖。2个身材高挑、容貌出众的女孩走来。哥哥，请问你是临时吗？是的。我是你的粉丝，你本人比照片还要帅，见到你真高兴。他是谁啊？太帅了，我要录下来。抢银行事件真的是临时，我想起来了。原来他们因上次抢银行事件认识我，随后又有几个女孩过来。李多余愿意跪下来叫我爷爷吗？众目睽睽之下，李多余不想丢面子，拿出卡丢在我身上。愿赌服输，接下来你在这座商场的消费都由我买单。几个女孩见状起哄。拜拜，小哥哥。我和女孩们告别后继续采购，李多余跟上，徐肥肥也跟在后面。
我先去男士内衣用品店买了1000套保暖内衣、1000双保暖袜、2000条内裤，花了26万。差不多了吧？我提醒你一句，适可而止。你说的，今天我在商场的消费都给我买单，怎么又要反悔？石肥肥看向李多余，眼里露出鄙夷和厌恶。好，你很好，你给我等着。随后瞪了我一眼，转身就走了。李多余他爸爸据说是一个上市公司的股东。我并不在意，继续采购了。雪地鞋100双，保温杯50个，登山包100个，以及防寒的帽子、手套。这个型号还有多少？直到李多余的卡被刷爆才停手。不好意思，卡刷爆了，别再跟着我了。说完便离开商场，留下气恼的徐肥肥。我回到仓库，里面摆满了采购的电器，最后一批鱼每箱都放了冰块以及前几天网购的药品。打发走搬运工人后，我将所有货物收进空间。此时我已有200多盒感冒药、上百盒抗生素等药物、几千份伤药和绷带，以及200盒冻疮膏。我划掉购物清单上已买到的物资，接着在网上下单了防风灯、雪橇等户外用品和洗浴用品，还买了20辆雪地摩托车。夜里凌晨2点多，我被货车车轮声惊醒。我蹑手蹑脚走到仓库门口，借着月色看到一辆大货车停在门口，车上跳下2个穿黑衣、戴口罩的人，其中一人身形像谢金星。我拿出手枪警惕起来。谢金星下车核对门牌号后，便轻轻拍了拍大铁门。我不知道他们要干什么，要持枪警惕着。谢金星到我家来要干什么？谢金星轻拍门，什么事啊？我去，大半夜的吓死人了！你的货我给你送到了，开门。我开门，货车驶入，东西都在这里了。阿彪，来了。阿彪打开后门，是一桶桶油，东西都到齐了。兄弟，验货。不必了，相信你。阿彪卸货，谢金星接应，我一旁旁观，始终警惕。谢金星2人离开。我目送车远去，才收回视线。老谢，你是不是太小心了？刚刚我们明明有机会下手的。不是我太小心了，是那个年轻人太小心了。你没发现这个年轻人从头到尾一直对我只是一个豆芽菜而已，我随手就捏死了，真的。我看他手里什么武器都没有，枪也不可能比你快吧？我可不这么认为。刚刚站在他身边的时候，我有一种感觉，只要我有什么动作，就会立刻被杀死，好心失踪的似的。那天我是感觉到老金要对这个人下手的，当时我还随口提点了一句，可是从那天以后，老金就消失了，而他安然无恙。这说明说什么？不用咱还是把事情处理得那么干净。不是我高看这小子，我还觉得我小看了他。认识这么多年，你知道我一向看人很准，听我的，以后别招惹这小子。这小子只要不死，以后绝对不会默默无闻。对了，我们也准备囤一些柴油和机油吧。最近多备点货，我总觉得有些不安，好像有什么事要发生一样。我检查油桶无异常，将手放油桶上，物品复制，金光闪过，油桶3倍沉，40吨汽油和40吨柴油。我再试，发现复制品不能复制，且一次只能复制同一种东西，复制品也不能用于空间升级。道观废弃的真相藏在断壁残垣中吗？我将油桶及复制品存入空间，意识到复制品不能再复制，需优先使用复制品。同时发现聚宝盆的物品复制次数可能不足，其界面显示储存空间为969696，升级储存空间需32000钱财点，物品复制功能为20次，升级该功能需58500钱财点。我计划末世后找金银珠宝为其升级，回去睡了回笼觉。第二天一早，晨练的我接到廖鹏电话，得知悬崖岩石有沙化迹象，极寒下耐久性未知。道观旧址山体含大量花岗岩，十分稳固。我果断选道观旧址，让廖鹏商讨价格，自己订了明天去沙市的机票，打算亲自查看并设计避祸。我雇了个与搬运工不相识的人看管仓库，提醒搬运工注意货物数量，随后出发。放心吧，
沙市3月就很炎热，经过10几天锻炼，我力量不输健身房常客。训练只在战斗，追求力量与灵活性兼具。我珍惜时间，力求变强。老板，廖鹏在机场等候，汇合后上车。老板一路辛苦，我先带您找个落脚处吧。不必了，直接说说那处道馆旧址的情况。我和那块地的主人谈了一下，那块地在山上，位置偏僻，要价不是很高，只要50万。我已经给您砍到了48万。我看到你资料上显示。有300多平，没错。事实上，宅基地外围还有好几百平方。虽然不能建房子，但是作为院子种种菜，非常。车辆行驶近1小时到道观旧址山下的村子，地势好，人少。2人从仅容易车通行的水泥路上山。我对山顶的平坦地势及道观旧址残骸到市里办理土地转让手续。过程顺利，原主人是个圆润的中年道士，签完合同欲言又止，收钱后匆匆离去，我心生不好的预感。廖鹏，你有打听过那个道观为什么会废弃吗？这本神秘册子藏着对抗村民的答案。廖鹏被我问得一愣，他确实没打听过这块地的详情。作为8面玲珑的人，他立刻想到了什么，掏出手机给外地的胖道士打去电话。30分钟后，我廖鹏和胖道士坐在一家餐馆里。胖道士一边往嘴里塞着食物，一边含糊不清地说：“事情就是这样了，我也不是有意隐瞒，我实在是最近缺钱的很。”说完还心虚地看了我一眼。我面色平静，看不出喜怒。原来胖道士5年前买下那块地，本想找块风水宝地修道观。他先花大价钱修了水泥路，又建道观，一切都很顺利。本以为能在道观养老，可道观修好没多久，山下村子的村民就带着人来，说山下面是他们村的龙脉。胖道士的道观压住了龙脉，这块地是从村里人手里收来的。收的时候，胖道士已说清要修道观，当时村民没说不能修，修建过程中也没人阻止，偏偏道观建好才出来说是修建道观花光了胖道士多年积蓄，他绝不可能拆。一开始他没管，道观合法合规，村民无法强拆。但事情没那么简单，村民开始每天守在山下水泥路口，阻止车辆上山，断了香客来源。还有大妈来道观门口骂街，赶不走也骂不得。胖道士不生其扰，他和村民交涉后给了2万块，事情才解决。可1个月后，村民又拦路，村长既说上次2万是上个月的费用，以后每月都要交2万。胖道士气急报警，可村子400来口人都作证说钱是胖道士送的，且钱按人头每人分了50块，不够立案。治安员只能调解。之后村民变本加厉，每天有几个70、80岁的大爷坐3轮车来门口骂街，要1人100才走。报警就哭说在道观摔了要负责。胖道士无奈关了道观，却人扛不住，道观还隔3差5断电断水。后来他买监控抓到剪电线的人，送了治安署，结果捅了马蜂窝。村民更过分，他1个人对抗400人，身心俱疲，最终只能放弃道观，另无出路。对不起老板，都是我没有打听清楚，我再去看看别的地方还有没有合适的。这块地就算我自己买了，老板从我的工资里扣吧。不必了，就这块地，今天晚了，你先去联系一个靠谱的施工队，明天开工。廖鹏和胖道士都很震惊。老板，这我有解决的办法，照我说的话去做吧。站起身结束饭局，心里想着等庇护所建好，至少是2个月后。极寒到来，村民自顾不暇，对付恶人只要比他们更恶就行。等等，胖道士吞下嘴里的食物，用油腻的手从衣襟内掏出一本泛黄的册子。小兄弟，你是个好人，这事是我做的不地道。这本册子是我之前用来强身健体的，如今道观没了，我也想好了，准备还俗。这本册子对我来说也没那么重要了，就送给你了。我总觉得你挺合眼缘的。谢谢。我皱眉看了看册子上的油字，又看到胖道士真诚的眼神，最终接了过来。仓库失火的背后藏着怎样的阴谋？走出餐馆，我回了酒店，花1晚上画出庇护所设计图。上半部分是半圆形露在地面，下半部分是方形地下室。圆形建筑利于减少风阻，更坚固且放热少，利于保温，就像北极人的半圆形雪屋。建筑最外部用合金焊接，内部用银行常用的防爆钢板墙，厚度至少1米。钢板墙内加